浅谈始皇帝秦始皇，然后有人说他是秦始皇是不好的，因为他有严刑峻法，还有集权专制，然后他是一个千古暴君。可是有人说他是好的，因为他统一了天下，然后研究目的是为了了解秦始皇的身世、生平、在位时发生的事，然后探讨秦始皇帝是怎么统一天下的，探讨秦始皇死后为什么会覆亡。然后秦始皇大家俗称他为嬴政，然后他39岁的时候就统一天下，然后50岁的时候就驾崩了。然后他是吕不韦跟赵姬所生的。然后廖矮之乱，就是秦始皇他按照换地位举行成年礼，然后有人向嬴政告发廖矮，所以嬴政就下令收场。然后廖矮他很快就被提录，然后落网而逃。然后陈交叛变。陈交为秦庄王之子，然后为那个秦始皇的弟弟。他在那个攻打赵国的时候，他背叛秦国，所以他的部下全部都被斩死了。后来那个交矮叛变。廖矮叛变会终究影响到吕不韦，可是秦始皇他因为吕不韦是他爸爸，然后也有永立秦始皇之功，所以后来只有将那个吕不韦吕不韦那个流放到别的地方，然后后来他那个吕不韦还是以毒酒死亡。然后秦始皇他在西元211年的时候就把战国7雄都做掉，然后就结束了长期分裂的局面。然后秦始皇他有统一全国度量衡货币跟修筑长城，就是主持到车同轨统一文字的功劳。秦朝灭亡，秦始皇在他第4次全国出巡的时候，他就病倒了。然后秦始皇死后，赵高伪造遗诏，然后立秦始皇的小儿子胡亥为帝，也就是秦二世。秦二世即位不久，陈胜、吴广起事反秦，并迅速壮大。尽管被秦军覆灭，可是后来秦朝还是走向那个灭亡。结论：秦始皇对后世代影响相当大，甚至是亚历山大帝、罗马大帝的凯撒大帝无法比拟的。他的高压集权统治对后世真的没有好处吗？秦始皇又有什么值得我们学习的地方呢？这些问题值得我们反思。笔者认为，虽然秦始皇是个暴君，却同时也是一个优秀的政治家。他统一天下，任用贤才，甚至包括剥削敌人，这样的包容性值得我们学习。谢谢大家。